主因腿骨折后，二哈会是啥反应？扎心呐、啊！看完不笑，你打我。我腿断了，马总。老总，我腿断了，马总。马总，你干啥？我腿断了，你是干啥的？马总，哎，马总，马总，哎哎，我腿断了，我腿断了，哎哎，你看啥呀？我腿断了呀。马总，我腿断了，你看看，你看我这个腿，我，哎哎，有点良心没？我受伤了，腿断了，你是啥反应啊你？啊，马总，我的腿，哎呦，救救我！你，干啥？趁人之危，马总。马总，你这是趁人之危啊！哎。我问问马桶，马桶，你真是个二哈呀！你主人受伤了，腿断了，你是这种反应啊？你干啥？马桶说：“我在给你治疗腿啊。”大哥，你该怎么办？你该怎么办？看笑话。啊，我腿啊，我腿断了。你干啥？我腿好不容易好了，哎，我腿好不容易好了，你干哈？马桶，你这个没心没肺的狗啊，得给我滚犊子！喂，马桶，过分了，过分了，马桶，你想干嘛？你想干嘛？我腿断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哎哎，疼疼疼疼，哎呀，疼疼疼疼！嘴下留情行不行？哎哎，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白眼狼，白眼狼，我腿断了，你还给我做手术呢？你非要把我这个腿彻底给我弄报废是不是？咦，你个头，咦，你个混犊子，滚！马桶你滚！你呀，我打不过你，你保护我的腿，我就不让你来，马桶，不让你搞破坏。哎呦！我盖着都不带响的，马桶，马桶，过分了啊，过分了，过分了，你给我滚！我这个腿，哎哎哎，我腿，废了，毁了，干啥呀？救命啊！谁来替我收了这条傻狗啊？救命啊！还把枕头给你弄掉。可以，腿废了！哎呀，我这个腿彻底没救了啊！马桶，你是要给我截肢吗？马桶，啊、马桶，小心你的爪子！马桶，马桶，耶！我的腿，奶奶的，你个小鳖孙儿！马桶，你这是干啥呢？啊！马桶快去追马桶，马桶快去追！马桶说：“我四条腿，你一条腿，我追不过你。”